Mercedes-Benz 在2016年开始为旗下的这个 SUV 车型统一他们的这个车系的名称，称为这个 GL。 那 A Class 就有 GLA， 然后 C Class 有 GLC， E Class 有 GLE， 但今天我要为大家试驾的可能你们不懂，它是 S Class SUV 全新的 GLS450。是不是真的有 S 的感觉？我是不懂啊。不过这辆车比吴亦凡还大很多。So， 今天我就要带大家看一下，它是不是真的是有这个 S 的感觉。不过我觉得我一个人讲，可能我的资历不够丰富啦。我今天要请一位洗车、看车看很多的人，我们的洗车佬。老板要洗车吗？要，我要你评价一下这辆车容不容易洗。不，讲真的，我之前呢、啊，我有看过照片的，我会用电话的。那我看照片的时候啊 ，GLS 好像没有什么好看，不过我看到真车的时候，是不是真的是它有那种 Raptor 的感觉，那个气势。对，很少车在我站在旁边，是不是看到我很 mini 的？那你站在旁边一下，我168啊，168，我觉得我有点可爱啦，在这辆车旁边。所以我们先来看一下这辆车的这个外形，车头的部分啊，讲真的，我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很大个，它的这个厂徽，哇，你看我的手。还小过它，这个饭盒可以装很多饭。可是这辆车它的这个厂徽其实是平面的，因为它里面是有这个雷达，也是说这辆车是有这个先进主动式安全系统的，所以不可以装饭啦。我国的这个 GLS 版本呢，它头灯方面啊是有这个multi beam LED， 这个 multi beam LED 哦不简单啊，它的这个一个灯里面啊就有112颗 LED， 然后这个 LED 啊它有这个电板控制，它会自行去在晚上开车的时候，它会自行去调整那个灯光，包括对向来车它也会闪，然后如果是不够亮的地方，它也会自己去打开这个亮度。然后它的这个照射距离啊是有650米，对，650米，比这个 BMW 的 Laser Light 的600米还要多出了一个50米以上，更加厉害哦。它是使用了这个 AMG Line 的套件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bumper 它是比较运动化一点，比较大片一点啊，但是还是有这个镀铬饰条来强调它的这个贵气。然后你看，我这就是这辆车的车长是跟 S Class 差了一个多少 cm？ 9 cm 而已，差了一个9 cm。不过如果是来到 Bucking 的话呢，这一辆车肯定会容易一些。当然是除了他们都各自有360，可是有一些时候你明明知道前面有墩的话，这一辆车它是可以过掉那些墩的。可是你的 S Class 是过不到的，就是那种higher block to 你 parking 啊，就是有时候你就算你在过比较窄的弯的时候，他们是有放一些墩起来的，是稍微起来 divider 之类的 divider 之类的，所以你是不需要太担心的，因为这个高度它也可以很轻松就过掉它的。这个真的是我觉得什么地形都可以了，对，近八都可以了，没问题了。好了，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车侧的部分啊，那因为它是 AMG Line， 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护板呢是跟车身同色的。然后 rim 方面也是一个 AMG line 的 rim， 所以这个 AMG rim 其实我乍看之下我觉得没有那么 AMG 的感觉，可是它就有兼顾到一个贵气的感觉啦，所以它是一个多辐式的设计。然后这个轮胎啊，前方是285，后面是325，所以你可以想象到这辆车是有多么的大。那问一下洗车佬了，洗车佬觉得这个 rim 容易洗吗？在我的眼中里面，这个 Race 的 TE37 是最好洗的 Facebook OK， 这种猫地的，当然这一辆车它不能采用就是很传统的 AMG Line， 因为很传统 AMG Line 还是很多 Spoke 的。这辆车182cm 的这个身高啊，在车尾完全展现了出来，我真的觉得我是一个迷你人这样子啦。那其实它的这个车尾设计有让我想起了Mercedes-Benz 以前一款 MPV R Class， 它的这个感觉有点像。但是在尾灯部分呢，它就是和这个 Mercedes-Benz 最新的 GLE 一样的一个尾灯设计，有两个这个双环的 LED 尾灯，所以晚上其实看起来蛮漂亮的。OK 啦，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尾箱容量啊，这辆车它没有这个功能，讲真的不用买了啦哈。说还是有这个脚踢式开启还有关闭的功能的，那反应蛮快的。然后打开尾箱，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容量是355公升啊，这个是在第三排座椅有在开着的情况之下，就跟普通可能像这个
A Class 一样的一个容量这样子。不是，这一个容量其实让我想起来以前我的 Velfire。你们想象一下，你想象不到这个这边有多宽的话，你想一下 Velfire 是几宽的 ？S Class 啊，它是有电的，我只要按一下，它自己帮我放倒。不过这个放倒的时间是有点慢啊，我们可能可以去喝一杯茶这样之类的。Yeah, so 把这个座椅完全放倒，包括第二排也放倒过，它是一个很平直的空间，有2000多公升的这个容量，所以基本上你要载什么东西都可以了啦。对，然后基本上其实这一个放倒的功能，就是它比其他的车像 Mazda 8这样子，它其实你还是要用手动的把它放倒啊。可是 Mazda 8它是可以把它用电动的把它拉回起来的。可是这一辆车就比较特别的，就是它第二排跟第三排的座椅，它都可以是完全可以用这一个电动放倒跟拉起动。它动作比较慢的原因是因为它要做深色，还有在 sense。因为如果是你的这一排椅子放得太斜啊，还是它下不来的话，它就会先自己做 adjustment 先，才给这一排椅子 倒下的啊，所以这个是它比较慢的这一个原因。有道理，有道理。你的90万其中一部分就花在这边了，它这整片哦，貌似是 carbon fiber 来的哦，开玩笑。那这个 GLS450 它搭载的引擎啊，是 3.0 公升的直列六缸涡轮增压引擎，六缸看起来就是可口感觉，它的最大马力有367 PS， 而峰值扭力有500 Nm。但是这台车还有这个48V 的轻度混合系统的，那这个混动系统呢，它平时主要是供电啦，就是这台车其实身上有很多电子系统，但是它还有一个被称为 EQ Boost 的模式，它是一个短时期的高潮吧。在这个 EQ Boost 之下，你的这个动力组合会有额外22 PS 以及250 Nm 的一个输出哦，哇，听起来好像很厉害这样子。而变速箱方面呢，就是这个 Mercedes 熟悉的 Nigetronic 九速自排变速箱啊。当然，这个庞然大物，它是有这个 4MATIC 全驱系统的。OK， 接下来来到内装的部分啊，其实我反而觉得这台旗舰 SUV 它的这个内装，整个中控台啊，让我想起了 GLE， 因为其实它这个 dashboard 就是 GLE 的设计，所以我觉得严格上来讲，它算是加大版的 GLE 吧。那当然用 GLE 的这个 dashboard 是没有问题的，因为这个设计其实非常，对我来说是蛮好看的，包括它在质感上其实也是相当的丰富，这边有这个软塑胶，然后看起来像皮革的这个处理，还有缝线，然后这边有这个黑色桃木饰板搭配这个银色的饰条，然后下方还有 Mercedes 最出名的这个氛围灯设计，这边呢也是一个软的塑胶的设计了，然后也是有缝线处理，然后这边呢就有这个看起来很像钢琴键的这个按键了。当然 Mercedes 招牌的这个双联屏 12.3 寸的双联屏在这台车身上也是有啦，然后在这台车身上其实是非常非常大而且很高清的，然后是 touchscreen 啦。那讲到这个东西呢，它的主机也是这个最新的 MBUX 系统，包括有这个 Mercedes Me 以及Hey Mercedes 声控功能，所以功能其实已经相当完善了，然后加上这个 MBUX 来到这个最新的世代，其实整体的这个完整性已经是相当的高了啊，包括中间的这个 touchpad 其实用起来也是很好用，基本上在开车的时候，无论你是要从这边这样子操作 touchpad， 还是通过方向盘的这个 hot touch 的按键来去控制你的功能啊，它对我来说它的这个便利性是相当的高的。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前方的这个也是 Mercedes 最出名的这个电子仪表盘也是非常的漂亮很精致，然后有非常非常丰富可以切换各种不同的这个信息的操作，我是觉得这方面同级来讲啦，这方面还是这个功能性方面是最好的。而中间的部分呢，我们就可以看到有这个粗犷风格的这个鼓的设计啦，然后这边还有这个氛围灯非常的漂亮，但是我觉得这个东西最好的好处是我开车的时候我可以这样子靠着，其实还蛮舒服的。它这边还有这个皮革，这边呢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最新的 MBUX 的 touchpad 很好用，然后这边还有其他的这个按键功能啊，包括驾驶模式的旋钮切换，还有这个主机的音量操作，然后这个东西也是蛮旧手的。后方呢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电子悬吊调高低的那个旋钮了，所有的这些按键啊都是很旧手了。而在座椅的部分，这台 GLS 啊，相比起这个 S Class， 也就是所谓的司机车，它在这个前方的座椅部分，其实我觉得它并没有忘记它的初衷，它还是有稍微比较兼顾到这个司机的感受啦。它的整体这个设计还有支撑性呢，其实相当到位，而且还蛮运动化的哦。因为这边的这个腰靠可以看到蛮出来的啦。然后前面两张座椅都是支援这个14项的电动调整，包括它的这个腿部呢，你也可以向前向后这样子做一个更大的调整啦。我觉得这方面它的支撑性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好。
而且不止如此，这台车还有这个三段式的座椅加热功能。乍看之下，我好像是没有这个通风功能啊，有点可惜。当然还有这个坐姿的记忆功能也是具备的。既然是 S-Class of SUV， 那这个位置自然是重点之一。这个老板座怎样呢？首先我先讲这个空间表现啊，整体它的这个空间感非常的辽阔啊，加上还有这个全景天窗，我觉得不止增加空间感，在这个整体的奢华感上还是加分了啦。而在腿部空间表现方面呢，这台 GLS 它是比上一代车型多了一个 87mm， 那我身高依旧是168啦，所以基本上三个拳头多的一个距离完全是非常的足够的。只不过如果说翘脚的从容度方面，我觉得还是稍微逊色于这个 S-Class 的房车。至于在座椅的设计方面呢，它的这个整体的支撑性其实是相当有的，但是我觉得它的这个腿部的支撑长度稍微有一点点短，那比较高大的人可能就会比较悬空一点啦。这一方面我觉得如果说相比起 S-Class 房车，它是稍微比较逊色一点的，尤其是这个椅背，这个已经是最低的位置了。Yeah， 我不能再继续往下躺。不过这些调整哦，全部都是电动操作的，它还是有这个奢华度啊。那我注意到的是这台车它的这个中间的这个位置是有点下沉，然后有点凹进来的，所以我来坐坐看。OK 啦，基本上它还是一个七个座位啦，就是中间这个还是可以坐人的，还蛮舒服的，只是说这个腿部空间更加的不够。但是 anyway 还是可以坐人。然后我看一下它的 armrest。OK， 我国的这个GLS 它是没有这个按键操作的，说比较 basic 一点，然后中间还是有这个置物空间。那我接下来坐过来，因为我要讲的是这个东西。我国的 GLS 是有标配这个后座两个悬浮式 11.6 寸的 touchscreen， 说它可以调整，然后功能性方面其实是蛮多的。你可以透过这一边来控制你的导航，还有就是音乐播放器，以及我个人觉得非常 fancy 的就是它这个 comfort 了，因为你可以透过这个 screen 来操作你的座椅电动调整了哈。还有氛围灯，最夸张的是你的这个电动遮阳帘啊，全部是电动操作的嘛，你可以一次过关完。还有就是我国的 GLS 它是有标配这个 Burmester 柏林环绕音响系统的，但是它不是所谓的大柏林，因为前面的那个高音呢，它不是漂亮的那个旋转高音。但无论如何，这台车它的音效其实还相当的不错的。GLS 其实是一台七人座的 full size SUV， 也就意味着它有这个第三排的座位。那既然它是这个 S-Class 的身价，也就意味着你可以很优雅的上到这个第三排座位，因为中间的这个座椅呢是可以电动收起的。但是有电动的坏处呢，就是你要等哦。那 anyway， 我现在就在这个第三排座位的这个位置了啦。我本来以为这个 full size SUV 的第三排座位空间会很宽裕，但是我给大家看一下，中间的这座椅是推到最后了。So， 我现在坐过来，基本上我的腿是完全被这个座椅顶着的。但是好处是前方因为它的这个椅子是能够向前调整嘛。可是 boss seat 要向前调整来迁就这个第三排的座椅，有点说不过去啊。But anyway， 这个座椅呢，其实它的整体设计，不说腿部的话，支撑是有的，但我觉得不是一个可以坐长途的位置。所以原厂宣称的这个能够容纳190多cm 的成人呢，就不仅让我感到有点好奇，究竟要怎样容纳呢？哎，老板，这样子，这个 SUV 版本的 S-Class 后面坐起来感觉怎样？不舒服。不舒服啊？为什么？你天窗关掉先可以吗？可以。很热的哎。有没有压迫感？其实我很好奇，因为它的这个顶是黑色的。压迫感其实还好的。嗯，然后我现在就是坐在后面，其实我一年里面我坐车坐在后面我看是不超过两三次的啦。OK， 因为我先跟大家讲一下先，我是一个耳水不平的人来的。所以坐 SUV 呢，我都会很，通常我都会坐前面，不然我98%我都是坐驾车的那一个人啦。OK， 不过今天没有办法，就是给小明知道这辆车是针对我的。你们不要误会，不是针对我，像我这样子的顾客群，是他的价钱很针对我啊，知道我没有钱买。OK， 所以就看了我可怜，给我试坐一下。以你多年的洗车经验，你觉得后面的感觉怎样？现在我是在 comfort mode， 你觉得这个舒适模式 ？OK， 如果是这辆车的话，我觉得因为它是 GLS 关系，
OK GLS 底盘，然后就是在后部的这边的空间呢，我是觉得S Class 肯定会舒服很多。嗯 ，OK， 这一个当然它也不错，就是讲它的视野比较高一点点。如果不过视野不是舒服的一个关键来的啊。不过说话你这样子加，然后它乘坐起来还是算可以的，就是当然不可以跟 S Class 比。可是其实我跟你讲，我坐 S Class 是会晕的。它因为它比较它的设定比较软，对我反而比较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定，嗯，因为 S Class 啊，它是给你那种好像就是坐船的一种感觉，啊，你很多时候你都是在那边服务的这样子，好像坐不炫这样，哦，这样子，对。可是这一辆呢，还比较直接一点点，嗯，就是讲我知道那个路况，就讲连我一个 passenger 我也知道你现在的一个路况，嗯，然后呢，就是它不会不舒服，嗯，不过要讲的就是它这一个。线我是觉得它有点短，那个支撑是不是？我也是有发现到啊，它这个线的这个支撑有点短。对 ，OK， 然后很 obvious 啊，我知道为什么不舒服了，我忘记放这个皮下来。OK， 然后第二呢，就是我记得我上次坐 S Class 的时候是可以翘脚的，不过这辆车呢，除非是我要把前面的那个线推到很前面，我才有本事去做翘脚的一个动作。然后我就发现一个问题了，这辆车没有这个 Boss Switch。对，它是没有那个 boss switch， 所以你是调不到这个椅子的。对，我就要叫阿曼调。哦，阿曼又调不到，阿曼现在又调不到的车，要请多一个人来调。OK， 不过这个就是在你现在是在什么模式 ？Comfort， 你可以换去那一个 sport 啊 ，sport 这样。OK， 好，换去 sport 模式。OK， OK， 我先 feel 到它的这个加速那个比较臭了一点，是。避震方面，其实三线我没有什么 feel 到，是，然后差别不大，因为其实我们现在在这条路啊，很多这种这样子的不平的，对，这条是Bukit Jalil大陆这边，对，出名很多那一种不平的路面，不平的那些路面，那我过这个 ，OK 啦，有稍微硬了一点，有稍微硬了一点，明显了一点，对，就是其实它不是在舒适上面的一种影响，我觉得比较大是它的反应比较快。就是它那个 rebound 啊，那个 rebound 回来比较快啊，是 OK。对我这样子耳水不平衡呢、啊，我反而比较喜欢这样子的一个设定。一样，我也是，因为我现在驾车，其实我也是比较喜欢这个感觉，就比较舒服。对我来讲是比较舒服的。好像过这个这样子，它的那个左右摇摆没有这样明显了。我不懂你坐后面感觉怎样啊？可是我坐前面，我在前面这样子开，我觉得它的这个左右摇摆没有像刚才 Comfort 这样多。嗯。因为坐起来它不会这样晃，其实当然你 comfort 也好，现在 sport 也好，它不会感觉到晃。对对对，啊，这个过于晃动，这个其实我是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地方啦，因为我很怕坐到 SUV 啊，因为 SUV 车身高，我很容易在后面晃的。是是是啊，可是这一辆车 so far 我坐到现在基本上它不会晃，我还是可以坐得很稳的在这边。嗯，所以以舒适程度来讲，你是觉得这个这个 SUV 版本的 S Class 跟房车版的 S Class 来比，你觉得哪一个比较好？你比较喜欢哪一个？如果是想坐这跑 highway 的话，我肯定喜欢 S Class 的。嗯啊，可是如果是在这一种路面的话呢？嗯，我反而比较喜欢这一个 SUV 的这种感觉。嗯啊，因为它的直接，它比较直接。对，如果是我坐 S Class 在这一种路况的话呢，它就小会有那种呜，摇来摇去这样子，能打太平的感觉。而且我觉得它的视野方面，你觉得坐后面怎样？我就坐后面，哎呀，我是老板在那里看路的。可是你讲你容易晕车吗？因为我本身啊，我其实对这种也是很敏感的。我坐比较低的车，我会比较容易有这样子的一个感觉。然后坐高的车，我因为看得比较远，所以我会感觉上感官上会比较舒服啊。哦，是这样子哦。啊，对，这是我个人的。你坐低的车，你反而容易触晃。是，我很容易就不舒服。我坐高的车，除非那个就像你讲的，除非 SUV 是很容易，它的那个 setting 是很多晃动啊，那个肯定是不舒服。可是如果 let's say 一样的一个晃动程度的话，我坐 SUV 会比较舒服，因为我看的比较远啊，我的就整个感官是比较好的。OK、嗯。哇，其实我现在驾这辆车，我觉得很有居高临下的感觉，好像我是那个 king 这样子。哦，哎，对对对，当然我在第一眼看到这辆车的时候，我也是觉得它很哇。就是 很有那个气势，对它有那种 L 那个 LX 的那种感觉，对对对对对，那种 Land Cruiser 这样的感觉，对，它有那种 Land Cruiser 的感觉，是基本上在乘坐我是 approve 的啦，嗯啊，不过就是比较
因为这个椅子它其实可以调前调后，不过现在我已经把它调到最后了，这些全部是电子控制的。嗯，我已经把它调到最后了，然后这些这个是 window blind。这个很像我们在 Auto Duo 卖的。对对对。而且你有发现吗？这些东西它其实除了有那个把灯有那个 switch 外了，你前面还有一个11寸的这个 screen 啊。是，其实全部东西都可以在那边操作，包括你要换歌啊，你要调氛围灯的颜色啊，然后你要调，因为你要调你的 icon， 其实也是可以在那边全部这样子做。哎，讲真的，我不大喜欢这，我觉得你给我手调我会快一点啊。你还是比较喜欢用手操作啊？对对，我还是比较喜欢用手操作。这个东西我拿来看戏可以啦。嗯，有时候好像不能看戏。拿来看戏听歌那些，我觉得是 OK 的。嗯，不过这边有 4G 的哦。是因为你考虑你电话吗？不是，它本身有 built-in LTE。哦，它本身有 built-in LTE， 对对对，这样子我可以在这边看戏哦。对，嗯，只要你的这个它的这个主机里面啊有那个、就是有 internet 的话是可以的。看戏我觉得不能啊，你要上网啊那些是可以的，没问题的。我在做事的时候我就觉得那个晃动是 OK 的，嗯啊，不过现在我开了这个，虽然我要打字哦，我就觉得那个晃哦其实是蛮厉害的，不然打不动字。这个真的是 SUV 的一个。先天性的不足，重心比较高。不过我喜欢的是这辆车，它其实它真的很大，然后真的是我觉得有一点点离我很远啊，所以我其实前方的距离我很难赶。可是它中间这个引擎盖还有一个，还有一条线，嗯，所以我看得到，我可以大概量到那个距离。嗯。But 我觉得这辆车在市区驾其实它不会难驾，只是讲那个身形还是会让你感到有压力。你会觉得有压力啦？我会觉得有。不过你可以试试看啊。OK， 你现在是比较温柔式的这种 Tabric 哦。是，其实我坐在后面还好的，我觉得它控制的 suspension 的 setting 还蛮好的。嗯，这方面我觉得我在踩 brake 的时候啊，它会有一点点我的这个司机的感觉啊，它有一点点有一点像，因为它我觉得是它车太大量了，它会有点摆动，还是有一点点。你可以试试看下比较重 brake 一点的吧。可以，你确定啊？不要太重啦，后面还有萝莉，对不对？这样，我觉得这种 OK， 它的 OK， 它的 brake 是很好的，对，它是那种慢慢整辆下沉，它不是对，它是整个，它是整体一起下，对，它不是下、点头的啊，它不是点头下这样子下的，是。不过这辆车有一个东西也是很多，冷气出风口。你的位置，我印象中是 B pillar B 柱有一个，然后这边。Armrest 这边又有一个，对，就是讲在中间这边有一个，然后在 B P 的这边有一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冷气出风口、哦，所以坐在后面其实 OK 了，还是大热天还是没有问题的，还是没有问题的，还是有照顾到老板。对对对，始终 S Class 还是 S Class 的。不过其实这辆车讲真的，其实我也考虑过要买 S Class。然后就是因为我很多时候都是自己一个人驾车。哦。对，然后我没有理由就是我自己就讲我又不太喜欢请 driver。嗯，啊，我喜欢自己驾车的人，所以每一次没有理由，我们买 S Class 自己来驾的嘛。对 ，S Class 有一个问题，就是你就算你是车主都好了、嗯，你说你驾这辆车、嗯，你看起来就是像阿玛，然后我觉得这辆就 OK。对，其实然后这一辆呢 SUV 讲真的，我是觉得最大的除了 SUV 跟这个 Sedan 的这个分别，最大就是其实我自己驾这辆车，我也不会觉得是一个很怪的感觉这样子，是不会感觉自己是司机的感觉啊，是。我现在这样驾，其实我觉得这辆车不会有那种阿玛的感觉。是啦，我也是觉得它不会晃，它不会晃啦。对，就是，因为它这个它有第三排座椅的关系啊。嗯嗯，如果是讲真的啦，嗯，我会 prefer 就是一个 four seater 就好了。嗯，像 LM 这样子。像对，然后就是 SUV 的 seven seater。对，我不知道要这样子来讲，就是很多时候你很少时候会用到它。是 ，I mean 以这。它其实它的这个 position， 它自称是 S Class of SUV， 嗯 ，so 其实我觉得没有掉后面那两个座位，嗯，变成一个 maybe four seater 或者是 five seater 啦，对，它反而会更加好。但其实这辆车它本来是 for 美国市场的一辆大型的 full size SUV 啦，嗯，所以它才会有这个七个位置，嗯，所以也让到我现在其实我开着这辆车，我觉得这辆车比较像是加大版的 GLE，、嗯、instead of 所谓的 S Class 啦，嗯嗯嗯，包括中间的位置其实。如果讲真的跟 S Plus 比的话，那个我们讲奢华程度了，那个两次 review 了、嗯，应该没有这样好，是不是？对，没有这样好。嗯啊，所以给我的话，讲真的，如果我是他们针对的顾客群的话啦，嗯，
我不会只是这一辆车啦，嗯嗯啊，我应该是家里蛮多车，蛮多选择一下的。这一辆纯粹就是我要出门，然后就是可能我在加拿大白啊，我有一间别墅啊，还是什么东西，我要下面度假，有的 S Class 进不去，对啊，然后我就是要一辆 SUV 进去度假这样子的话，对对对啊，然后又不可以叫我的 Hilux 出去哦，是啊，我又要叫，我又要显示我的身份的话，就是这样子的一辆车，是是啊，然后这样子的一辆车。我是觉得，我不管它有没有后面的那个 seat 啦，嗯啊，其实后面那个 seat， 在整个使就讲那个使用的那个率啊，是很少的。我觉得你不大可能就是七个人每天坐在这辆车出门的，是是 是啊，就可能一个月还是两个月还是三个月坐那么一次的话，是 是这样子。我觉得后面那个不需要是 full size， 对，啊对，就干脆给第二排乘客完全拉到完去后面，对，拉到完全后面、啊、给回。第二排乘客的、啊、有那个 S Class， 对，我觉得最重要是那椅背啦，那椅背要可以调薄一点，因为它现在真的是有点太直了。嗯、对、嗯，就是 S Class 那一个 seat 的包覆性是很好的。对，这一个就是 OK， 它不差。嗯，可是因为我当时我是抱着啊 S Class 的那种舒适来的话，我当时上这个车的时候，我会觉得就是哎呀，还没有掉 S Class 的那个那个 luxury。对，因为我家其实我也是有这种感觉，因为这辆车加起来感觉也是没有那么的。豪华的感觉、啊、嗯，因为我也是有我有驾过 BMW 7 Series， 然后 S Class 也是有体验过、嗯，那个感觉真的是它的包括它的细腻度，整个 refinement 那些、啊嗯，嗯，我觉得这一个 GLS 还是再下一点，它的 level 是下了一个 level 这样子，嗯嗯，不过整体还是很好的，就它的隔音啊，它的整个那个宁静啊，还有就是这个 engine 这个直列六缸的 engine， 它的那个运转的那个细腻程度，其实感觉是很好的。我其实也几乎听不到那个 engine 的声音。对，这方面我是怎么赞成的？对，由国外 CBU 整装进口的全新 Mercedes-Benz GLS 450 4MATIC AMG Line， 在我国的售价为899,888，令即起跳。我一说起跳，是因为作为一台旗舰的豪华 SUV， 其实这台车你是可以另外再选配一些其他的配备的。关于这方面，你可以和 Mercedes-Benz Malaysia 查询。那值得一提的是，这个价格呢，其实并不包含这个 SST 销售税豁免，也就是说，在这个扣掉 SST 以后呢，它是更加便宜的。看到这个价钱，相信大家第一个想法就是，它比起它的同级对手，像是这边 WX7 还有 Audi Q8， 可以说是贵上不少。你甚至在这个价位上，你已经可以看性能取向的 Porsche Cayenne 了。关于这点，我能说的是，如果和最直接的这个 BMW X7 相比的话，这台车它在整体的这个氛围、奢华度，还有就是整体的气质上呢，我觉得它是优胜不少的。尤其是在内饰方面，它真的是 expensive 很多的感觉。而相比起这个房车版的 S Class， 它也是贵上不少。但我觉得，就像改洗车佬所说的，这个 SUV 版本的 S Class， 它在通过性上真的是占了很大的优势。如果你是一位老板，你想要去 construction site， 你可能想要去他所说的这种别墅的话呢，这台车你就真的是不用担心了。我觉得以商务的角度来看，这台车你要坐在中间的这个后座座位谈生意的话，它整体的这个气势，我觉得它是最适合的，就连什么 BMW、奥迪这些都是比不上的。这个就是它的价值所在了。所以你基本上也可以很暴力的简单说，你花了这个90万多出来的那几十万，你买的就是这个车票。也就是讲，你买这台车，你买的不只是一个气势，你买的还是一个身份的象征，值不值得？我觉得这个问题我就交给你们来决定。欢迎在下方发表你的看法，告诉我你觉得这台车值得买没有？好了，今天的这个试驾影片就到这里结束。那喜欢这期影片的话，记得点个赞，还有就是分享出去给更多人观看我们的影片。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小明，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喽，拜拜。